跟你打个招呼啊。我这同学家里头有一定的背景，上面应该来了不少名媛。一会儿亮相的时候，免不了有美女和你争奇斗艳，还有闪……包子，还有闪光灯闪，别怕。我有什么可怕的？反正别人看的是你包一凡的女朋友，丢脸的人是你，又不是我。我只关注你的那些班花、校花。哎呦，你担心校花啊？包总，王总您别站着。包总好。哎呦，你也来了。说不定里面有你的老情人呢。你是在吃醋吗？哎呦，这让我很开心啊！包子来了 ，Hello，我才没有吃醋，我不想长某人的志气。不要说大话。哎，包子，女朋友啊？是的，很漂亮啊。漂亮吧？包总，这谁呀？给介绍介绍呗。我未婚妻。Hello， 嗨。你没看见大家都在看你吗？哎，包总，你来了。哎呦，女朋友很漂亮。谢谢。我们先去那边聊好了。看见没有？大家都在看你呢。是在看你？看你呢。校花在哪？校花，那个紫色衣服那个，短头发那个，还行吧？那你怎么不过去打招呼啊？嘿，嗨。大哥，对你好冷淡，看样子小曲的长名单里没有他。还真有。这过去的事儿呢？让我们掌声有请新郎新娘。而在这里，有一对新人即将喜结连理。那么，下面就让我们共同来聆听他们爱的誓言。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我们两个人从一开始认识，到今天可以结婚，一路走来真的经历了很多，很不容易。我很感谢你一直以来对我的包容还有宠爱。不管未来会发生什么，我们都会陪伴在彼此的身边，不离不弃。老公，我爱你。老婆，我愿意用我的一生去陪伴你度过漫长的生活。我爱你。这孙子平时嬉皮笑脸的，感动了。用不着羡慕他们，过不了几天，站在上面的就是我们。我宣布，新郎你可以亲吻你的新娘了。婚礼，庄严肃穆，温馨甜蜜，太人间烟火。安迪心里涌动着数不清的感情，化作眼泪潸然而出。可包奕凡的这句话震动了安迪的心。原来，包奕凡这么期盼婚姻吗？他都已经想得这么长远了。可他有太多的秘密，太多的恐惧。假如包奕凡得知真相，会不会离他而去？在纽约，安迪曾刚强如铁，无懈可击；在上海，他已经化为凡人，全身软肋。
真不是我说你啊，你这办的什么呀？不知道的还以为闹着玩呢。光我给的份子钱就够你办3回的了吧？我要是你，早离了。老大，你给我闭嘴啊！今儿什么日子？你坏就坏这张嘴。开个玩笑，这叫低调，知道吗？啊，跟你似的，臭显摆。哎呀，我们这儿接了，你这是什么情况啊？我看今儿这蜜不错呀。日子定了吗？拿下了没有啊？纯洁着呢。什么求不求婚的？说，天天哭着喊着要嫁给我，烦我都。吹牛，吹牛！哎，不信是吧？不信。我让你看，吹吧你就能吹。哎，瞧好了，回头把份子钱都给我准备好了，我一起收了。看见没有？什么叫仙女下凡？嫂子好，嫂子好，真漂亮。哎呀，我看包子这种天不怕地不怕的横脾气，也就只有你能收服得了他了。对，一物降一物，嫂子好好管管他。他以后要是再敢闹出什么事情来呢，我们就直接去求嫂子你，对，是不是？找嫂子做主。Sorry。哎，怎么了？这是？别走。什么情况？没搞定吧？你就吹吧，你还求婚呢？不舒服，我有病。你有药是怎么的？回头单请你啊。安迪，你说不舒服啊？安迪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我刚才开的玩笑有点过了？没有啊。其实嫂子也没说错，至少这个世界上只有你能把我收了，对吧，主任？感觉气氛好尴尬。我给你讲个笑话好不好？你专心开车吧。安妮，你跟我在一起，是不是特别的压抑？有吗？还有吗？你自己看看，都在脸上写着呢。哎，明媚、落寞、明媚，多好的对比！其实我是害怕。怕什么？结婚吗？谁都有这么一遭，又不是上刑场。我对你其实有所隐瞒，我的人生经历，我的身世。如果往事不堪回首，不说也罢，我不在乎。我们得活在当下，对吗？我在乎。看到刚才那场婚礼，我更加觉得，两个人面对爱情，应该更神圣、更真诚、更透明。我有点不理解了，你是对我不够真诚，还是不够透明？别瞎掰了，好吗？哎，你是已婚人士啊，还是在你心里头又藏了一个别的人？不可能，你藏不住，你对我一向坦白，还有什么要说？我的天才，把车靠边，靠边。把车停下来，会有危险。
你听着，我接下来跟你说的每一句话，都是真实的。我的家人，除了我外公、我父亲，其他的都是精神病人。我妈、我弟弟，甚至还有我那个不知下落、可能已经去世的外婆，都是精神病人。没关系，我自己打车回去。你也听着，我爱你。但是我有一肚子话想要问你。谢谢。你问还是我说？我问。为什么会选择这个时候告诉我这件事？因为我看到今天那场婚礼，其实我一直对我的精神状态表示谨慎并怀疑。上一次惨痛的恋爱经验告诉我，我最好单身到底，所以我从来都没有想过再恋爱。但是我又无法抗拒你的存在。本以为你对我并不会持久，所以没想跟你交代什么。但是今天这场婚礼，让我真的感觉到，你把我当作结婚对象了。你想要跟我天长地久，所以我更应该告诉你真相。我不可以结婚，对不起，让你镜花水月一场。不过我依然很谢谢你，带给了我那么多的美好。就这样。别动，推开我，谁来心疼你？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对不起，我不该误会你，我向你检讨。你反应正确，都是我的错。我错。我承认，我刚才的想法有些邪恶。我以为你并不爱我，所以在我表白心意的时候，你才用什么真相来搪塞我。就像我妈说的那样，你对我根本就没有感觉。
各种乱七八糟的东西全都装在我脑子里面，让我猝不及防。我好失望。你怎么会是那样的一个女人呢？这不是所谓的真相，这是真的真相。我知道，我一直不明白，你这么优秀的女孩，怎么会单纯的那么多年一直等着我出现呢？我现在明白了。是啊，你之前一直在拒绝我，可是真相怎么了？别拿真相推开我，这几个月的感情你放不下。可是如果有一天我发病了，我知道我会伤害你，事情发生的时候你会承受不住，你知道吗？如果真的有那么一天，在那天到来之前，我们更应该珍惜我们在一起的每一天。可能在那之前，我会克服。当初是我死皮赖脸的，非要把你追到手的。就算将来发生了什么，不怪你，那是我自己的选择。千万不要为了表白态度而让我离开你。相爱是我们在一起的唯一的理由。你怎么起来了？想跟你在一起。别担心，我只是在想一些事情，压力有点大。我压力也好大。不想你痛苦。对不起，我很清楚把你挽留下来意味着什么，但别再说离开我。哎，我之前跟你讲过我爸妈离婚的事情吗？没有啊。之前是我爸在外边有了别的女人，我妈发现后发动所有亲戚去捉奸，一直闹到法院。为了分割那点财产，什么难听的话都说出来了。那段时间，我们家是全城的大笑话。那他们后来为什么没有离婚？没离成，是因为我爸在法院宣判之前发现自己得了癌症，不得不进医院治疗。
我妈发现对他没了威胁，也就不再纠缠了。2个人一直将就到现在。干嘛跟我说这个？嗯？之所以和你说这些，就是想让你明白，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。我爸妈勾心斗角几10年，我们家又能好到哪儿去呢？我不是不清楚，你说的那些对于我来讲意味着什么，但是我早就认定你了，相信我。不管好坏，我都有勇气去承担。想清楚了。想清楚了。连累你之类的客气话就不要再说了。我来承担你的一切。这么丰盛，是想给我好好补补吗？来不及做，就出去买了一点。吃饭吧。行吧。这是牛肉粥。嗯。韦老爷，刚才秀妍院长来电话了，说有一帮人到福利院要把你弟弟接走。是什么人？是之前收养我弟弟，然后把他抛弃那家人吗？可不可以报警？不是那帮人，这帮人是一个男精神病患者的家属，挺潦倒的。他们说这个人是你弟弟的生父，非要把你弟弟接回去抚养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这个人也是个精神病人，那他怎么抚养我弟弟？问题就在这儿呢。他们说让院长把你每个月交给福利院那1万块钱给他们，我也不知道他们从哪儿打听到的风声了，这不就上门认儿子来了？这1万块钱，对于他们来说能过上1个月不错的日子了啊。但秀妍院长倒是说了，说这个男精神病患者跟你弟弟确实有相像的地方，尤其是发病的时候，特征就是痴呆。难道我弟弟的病遗传不是来自我妈妈？这个事儿现在还真的不知道。不过如果是真的话，对于你来说倒是件好事儿，起码来说遗传概率要低得多了吧？你看这事儿怎么办？反正我觉得从安全角度来说吧，你不适合直接跟他们接触，而且你出面也不方便，要不就交给我来处理吧。你说的对，老爷，这件事情还真的要交给你来帮我处理。我是这么想的，如果他们2个是真的有血缘关系，我可以接受我弟弟被他们接走。可是既然我弟弟已经找到直系亲属了，我也可以不用再去负担这些抚养责任了，对吗？反正从法律角度来讲，应该说得过去。唉，这个事儿，他们肯定不是真心来找小明的。我当然知道，一个亲人在那么多年他都不去认，突然一下跑出来，不就是为了钱吗？要这样的话，我收回月供。他们不光1分钱也拿不到，甚至还要倒贴。这样的话，没几天他就想把我弟弟扔出来了。我可以忍心把我弟弟交给他们几天，我相信他们应该不会把我弟弟饿死吧。如果真的是要拼耐心的话，那我可以跟他赌一把。也只有这样了，只要你忍得住。哦，对了，我还觉得你最近别去福利院再去看他了。如果再碰上那帮人跟你要钱要什么的，主要是他们如果顺着你的线索再找到上海来，那真的你就避不开了。我明白，谢谢提醒。
有什么事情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我正在去的路上，有事儿我随时告诉你啊。拜拜。怎么？我觉着得赶紧把你弟弟接出来，我给他找个地方，找人专门照顾他，让他远离是非。我之前也是这么打算的，但是把他带大的秀媛院长人真的很好，我弟弟很依赖他，跟他在一起生活也很幸福，所以后来我就每个月给1万块钱生活费，剩下的钱就算是给养老院做慈善。其实这个钱秀媛院长自己拿去用也没关系，没有他就没有我弟弟。主任，你的办法从理论上来讲没有任何问题，可你知道在农村1万块钱意味着什么吗？这帮人绝对不会善罢甘休，很有可能直到弄死你弟弟为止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全市每个月的工资平均3000左右，农村的收入不过1万2、3，你出手每个月1万块钱，让人疯狂啊！真的？当然了，我管理工厂那么多年，我手底下几千口子外来务工人员，我能不清楚吗？有些地方富庶点还好，有些地方穷山僻壤的，他们连买块香皂、买个牙膏都舍不得。1个月1万，那等于白来的，你让人怎么想啊？你跟老严生活那个圈子，每个月最穷的也得1万8千的吧？你们根本就不懂。要我说，不该把你弟弟放在那儿，1个月1万，足以说服院长让他出来专门照顾你弟弟。真的？能多说几个字吗？没见过你这么单纯的。你把地址给我，去一趟把人接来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想看看你这弟弟和他那父亲的症状。不要了，这件事情交给老严，就让他处理吧。我不想你插手。我怕你父亲母亲知道这件事情。哎呀，我单独去不会有人知道的。我害怕。逃避，它不是办法。亲爱的，你还是让我去吧。毕竟事关你和你弟弟，我只要亲眼比对了你弟弟和他那个父亲，我心里才能踏实。总是这么猜，不是回事儿。这样，你跟老严说一声，我也把工厂的事儿安排一下，这就过去。我是在想，其实我弟弟在养老院，跟每一个人都相处得很好，生活也很快乐。我真的不希望这件事情打乱了他原本安宁的生活，一定还有其他的办法。该打乱的已经打乱了，只有人过去才可以随机应变。再说了，那些人也不是什么高明的人。亲爱的，相信我，别想那么多。说这么半天了，还没给我 morning kiss 呢。昨天晚上发生的事情，很多事情，你说哪一件？心理障碍之类的玩意儿，对于生存来讲，那是奢侈品。如果我们想生活得好，就不能太在意那些。吃饭吧，要不然凉了。亲爱的，相信我，把这一切都交给我。